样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遍一遍怀想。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又是家有两对半。那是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。踩着父母走向余晖，暖暖的澎湖湾。为什么叫塔湖美呢？因为它叫很很美。写这首歌吗？对，没有，就是这样来的。塔湖美女书呢，这个是大支出的路上。然后这是欢迎各位莅临到这个地方，只要报我的名字呢，就有小礼物。海浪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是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。踩着薄暮走向余晖，暖暖的澎湖湾。一个脚印是小雨一串，消磨许多时光。直到夜色吞没我俩，在回家的路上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婆的澎湖湾，有我许多的童年幻想。阳光、沙滩、海浪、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，陪我度过美好时光。这里是哪里呢？这是七美岛的沿海地区。今天的风浪呢，非常的平静。没有，我还要查那个录音商店。现在在七美。七美不是很凄惨的美。为了要做防晒，我不得不到这里。都是正常的，好不好？灰的老牛是我同伴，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缤纷的云彩是晚霞的衣裳。荷发锄头在肩上。宾馆啊，宾馆看。歌声在荡漾。现在在哪边呢？现在在哪边？双星食户。在双星食户。为什么看不到双星食户呢？今天还没到。那你刚刚明明就说在双星食物。对啊，因为前面这边有一个 view。所以我们现在照这个 view， 你看后面的那只有凸出来那个部分。想吃。那一只。好，这个是双星食物小台湾的旅游景点，看得出来，可不可以像小台湾？有没有？那个台湾的屁股连在，不要拍那一块，拍那一块，我们可以想象。双星食相聚笑常人，思绪在晚风中飞扬，多少多。
长楼，随晚风飘在遗忘，在乡间的小路上。那我们在哪边？小台湾的隔壁大。是小台湾的隔壁口。在乡间的小路上，牧童的歌声在荡漾。下下。他们唱，还有一支短的音乐在吹响，还有一支短的音乐在吹响，飞扬。杨穗竹啊，我现在叫杨穗。你晃来啊！杨穗，挥一挥衣袖，却拂不去长夜沉重的影子，随风中画满了你的名字，思念总在分手后花材聚落开始。想要潇洒地挥一挥衣袖，却拂不去长夜沉重的影子，随风中画满了花材聚落，这样。名字，需要花材聚落。总在分手后开始。这边是哪里呢？这边是澳洲的白沙滩。只有黄金海岸，还有白沙滩。这是澳洲的黄金海岸。却成酸苦的酒汁，还有这边是澳洲的黄金海岸。牵肠几指，因为思念总在分手后就是澳洲的歌。开始。想要潇洒地挥一挥衣袖，却拂不去长夜沉重的影子，随风中画满了你的名字，思念总在分手后开始。想要将你的声音缠绵入室，失去却成酸苦的酒汁，还由不得你想牵肠几指，因为思念总在分手后开始。想要潇洒地挥一挥衣袖，却拂不去长夜沉重的影子，随风中画满了。这里是哪里？这里是蛇头山。什么叫蛇头山？对不对？总在分手后开始。
贵的风洞。风柜的风洞，在回家的路上，是刚刚人家解释的，只要有台风天呢，然后或是水在地面满的时候呢，然后在天时地利人和的情况下，就会造成一个浪花的声音，就好像是声音出来的，但是是这种天然的声音。现在呢，因为没有这个风柜声音，就假装是向我道再见。风柜失踪。西夏的时候，留下了一片片红霞，让烟火交织的光芒，伴我脚步声回到从我们老板赠送的一张精美礼物。夕阳已染红了大地，我正在回家的路上。